什麼都看，情人在分手邊緣，只敢喝湯。若沉默似金，還談什麼戀愛？寧願在發聲機器面前笑着望。成人只寄望收穫，情人只聽見承諾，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珍惜對方？螳螂面對蟋蟀，回響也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算牙關開始打震，別說謊。